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发生伫新北市的三劫，对台湾来讲是一件见笑代。进前，伫国道3号三劫的路段，有货车甲轿车因为行车发生着纠纷，结果货车司机互3个穿乌衫的恶煞举球棍喊车。这段恶客向界讲讲车的17秒的画面，事后互转发到美国真出名的论坛，将做大家点来看第一名的影片。网友就大来惊体哭死咯，毋真感谢，互世界搁看见台湾。警方是正积极来侦办，真紧就抓到人，目前已经抓到4个嫌犯。伫咧国道交流道路中来砸车，3个穿乌衫的流氓更加唱手揢出球棍啊，对着货车大力甲攻落。2月初3，这件行车的纠纷竟然嘛红转到国外网络，变上出名咯。大标题写讲货车骑真牛车，去互流氓用球棍讲甲烂去。影片红放上美国网络论坛，变成是3宝版上侪人讨论的第一名。这是美国第5大网站，有18000个人咧讨论，未少个人拢认出讲这是台湾。国外网友阁讲，遐个落车的人真有台北人的性格。台湾搁再一摆证明我的想法。有网友笑讲，台湾有袂少的棒球迷。那台湾的网友是来考试讲，当初时有少棒队，即摆有国道球队，互世界看到台湾。依法将你逮捕。来，动手。宣读权利了后，靠手铐，警方也无漏开。2月初5，伫咧棒球站上现场的主嫌躯体，另外也伫家己掠着共犯。2月初6，村的2名共犯也家己来投案。因讲一群人当初时是要去旅游，因为行车的纠纷砸车佮公车，想袂到一个代志无甲遮大。目前的进度已经查缉了4名犯嫌到案，所有帮助犯、共犯，我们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警方继续追查共犯，按照道路交通法相关会用罚到28000字，而且按照强制、毁损、恐吓等等的罪名来上班，要将台湾行车安全正面的形象过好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